在郑州万达本来要办一个无人机的一个展售，就没有想到会才做到第三个图案，无人机就一个一个掉下来，现在就有很可怕的状况。它是因为美国我在全力制裁的时候，你连无人机这样的一个设备你都会出问题吗？中国照讲你已经是一个工业大国，中国这样的一个工业大国，你又是由万达这么大的一个公司，如果连这种都不能 handle 住，这种都会出问题，就代表它的工业出大事了。其实啊，这个主办单位的讲法是说了哈，可能是有同业恶性干扰哈，后来又改口说是操作不当哈，才造成无人机坠落。这是十一国庆，如果你要在这个时候去搞万达，你是跟中南海作对。确实哈，那当然也有人联想到这个地方。其实无人机来讲的话哈，它一般来讲是用这个无线蓝牙去做这个操控，那里面的晶片你说到多精细吗？其实也不可能啊，因为坦白说它其实就是执行然后飞上去，跟我们手机这个要用非常多的一个复杂的运算其实不一样，所以它的晶片应该不是不用太高档。对，这种情况呢其实也告诉我们，就是说或许在一些比较中低阶的这个晶片里面，虽然中国大陆它有办法制造，但是呢这个品质能不能够达到一定的标准以上。结果现在有一条新闻，就是从上海到美西现在的货柜都降了25%，重点就是我没有东西可以出去，没有东西可以出去，就代表台商也没有东西可以出去。这一次的停电，这次的缺煤，对我们的台商真的造成这么重大的影响吗？当然有哦。那这一次呢，这个限电哦来得又急又突然，然后根据一些台商的说法哦，其实呢官方哦他是跟你说呢，我们最近哦可能电力供给有点吃紧哦，我们没有停电，但是希望你尽量少用，甚至不要用都没关系哦。那听到这个消息呢，我相信哦这些台商哦，大家也只好哦，这个心知肚明嘛，就说好吧，那我可能最近十一这一段时间，特别是通常过去往来来讲的话，苹果都是九月发表新机，对，所以呢，其实十一月可能很多的这个工厂，包括像富士康的工厂，都还在赶着组装新的苹果手机。可是突然在十月份呢，传出来说哦，居然十一长假的期间呢，大家放了5天假，对，为什么？因为目前可能一些零组件的短缺，甚至包括像他自己本身工厂的停工，都导致于什么生产出现了所谓暂停的现象。那这个情况当然会对台商影响非常的大。所以中国一开始是非常恶劣的，是我说停电就停电，而且当你发生停电的时候，你求诉无门。你今天跟当地的这些政府官员，或者你跟他所在经济部门这些对口窗户，没有人知道到底发生什么事。大家形容说，每个人都是一脸茫然，到底为什么缺电？没人说出一个道理来。现在更妙的是，我现在也不告诉你缺电了，我只告诉你我电不够用，你能不用就不用。结果我们的台商十一长假全部休假。对，那这个现象大家还能够稍微忍耐一小段时间，但是现在问题来了，放完十一长假之后回来能不能够回到正常的生产，这个才是重点。因为最近这一段时间这个北京高层也发现了这个问题，因为你如果工厂限电也就算了，现在甚至有些地方如果它电力不够的话，连民生用电都给你停掉了。那你要想想看，如果你家住这个1楼、2楼、3楼可能还好，万一你家住在15楼、18楼的话，你光每天爬楼梯，你可能就不用做事了。那甚至呢，晚上3更半夜，如果说才电来，那你是不是3更半夜还要赶去工厂、赶去公司上班？所以这个问题哦，其实它非常的严重，所以他们现在开始疯狂的去全世界各地呢采买，包括像煤炭啊，采买包括像天然气。所以这个问题哦，其实除了中国之外，现在包括连这个印度最近也传出来他们缺煤炭，现在安全库存已经降到只有5天以内了，所以印度都要缺了。对，所以大家去想想看，现在是全世界都在抢能源、抢煤炭、抢天然气大战。所以这个情况来讲的话呢，为什么最近突然大家会觉得说，通膨好像蠢蠢欲动？主要的原因就是在于说，这些呢过去可能大家习以为常的东西，却突然在这一年，特别是最近呢，达到了一个全球都稀缺的完美风暴。现在台积电的压力越来越大了。是，今天刘德英特别接受泰的专访，你说这个专访就是要讲给美国听的，他真的有压力这么大吗？是，美国真的要台积电把所有的机密资料都给交出来吗？没错，这个刘德英董事长很少接受媒体的专访，他接受了美国《时代》杂志的这个专访，里面来说讲了非常多台积电所有的这个内幕。那为什么他要讲这个内幕呢？如果你仔细看他的所有发言的状况，他其实是在回应雷蒙多，他们的商务部长前几天不是出来指责相关的这个晶片厂商？你看我们现在讲，他说什么？限期45天之内要公开所有半导体供应链的相关的数据嘛，包括你的晶片的库存、订单、销售记录等等数据嘛。
他说我们会想办法让你交出来。另外一个他说哎、欸、我花了那么多精神，我有500亿美金的这个补贴半导体，我花了这么多精神啊，所以他等于是用棒子跟胡萝卜要你交出来。好，那这一次我们为什么说这个我们台积电在回应他？因为当时他就讲，所以他真的要台积电交出晶片库存订单跟销售记录。当然啦、啊，因为他当初就说五月的时候有人跟我保证说不会有这个，不会接下来不会有所谓供应链的问题。那五月到底谁去跟他开会嘛？当然他没有说名字，但是大家都知道你在讲的就是台积电嘛。所以他就讲，他讲汽车公司将晶片荒的问题指责我们啦、啊。我当然没办法这样、啊。他就说我已经想办法给你们了，你们现在只要是谁福特你来的时候，我都还是给你哦、喔。过去我是不会这样给的哦、喔，但是你来我还是这样给你哦、喔。所以你看。他认为说是因为某些厂商应该是有囤货的这个迹象。他说我给的晶片明明就是比最终端产品出去的多很多啊。我给了汽车厂商了，你还没有用。他就说一定有人在囤积晶片。而且他就说，那我们现在也会开始调查，我们会把所有出货的晶片呢，把它调查清楚，到底我们也会厘清楚谁在囤货。他会说这样。而且他还说了，我们为了你做这些事情，我们把过去的一些可能比较没有那么重要的订单，我已经把它排除掉。他说过去我们都不会这样做，我们不会刻意去排除这些订单。而且他的数据讲到，他的 MCU 光是今年的这个成长度是60%，也就是说对比去年的时候，他已经多生产了60%哦。所以他是卯足全力在生产，所以呢，他驳斥雷蒙多，你认为说我台积电在囤，我台积电是造成整个晶片缺货状况，他驳斥你，你怀疑我供货不全，对，可是我说我供货该供货的供货了，对，好，所以有人在囤货，对，所以他驳斥你。好，第二点是什么？因为雷蒙多说了一个500亿这个半导体，他好像言下之意就是说，如果你要的话，我可以补助你了。好，他直接讲什么？他直接跟你说，哎、欸。我们去美国盖厂是因为政治的推力、啊，他直接就讲得非常清楚。他说我投资120亿元，但是我的盖厂成本超乎我的预期，超乎我的预期的时候，我3年砸3000亿啊，砸1000亿美金可能都还不够。所以他讲的言下之意就是说，我的设厂其实我去的时候呢，我已经真的是这个花了非常高的成本，不是你雷蒙多说我要给你补贴这样的状况。所以他言下之意，他有在驳斥雷蒙多，所以他等于是用。他的这个记者用这个所谓时代专访的这个状况来跟雷蒙多来隔空喊话，那就表明说台积电不可能交出这些资料了。以站在客户的立场来说，当然不愿意。为什么？因为台积电会面临到不只是客户会质疑他嘛 ，AMD 就说：“哎，你干嘛泄露我的资料 ？”Intel 说：“你干嘛泄露我的资料？”所以他当然会面临到两面夹杀的这个局面。那这一次台积电其实很少见哦，因为他破天荒让时代杂志进去这个拍照、哦。你看他包括说像吴成义的这个照片，他都弄出来，他说进去这个吴成义，你要进去这个工厂里面，你要换吴成义、吴成轩，还要戴上口罩。你说这是台积电第一次公开让人家拍摄，对，然后进入到吴成室，甚至连机台他们准备这个机台他们以前不能拍，因为什么？因为这是他的机台摆设是他的机密，他还让你摆设是机密，当然是机密，他还让你摆设，他还来帮你拍照。你看这是一个什么？他传送壳，他要把它取出来这样一个状况，然后他还让你拍这个晶圆。他等于这一次把很多的这个里面内部的这些东西让时代杂志去拍，所以他诚意十足。他同时还跟你说，你不要以为这个晶片很快就会生产出来。他说我从什么十颗到什么测试要6到8周，所以你指责我说，请你把。所有半导体它本身生产就需要6到8周的这个时间，你要也要把它算进去，所以等于是他透过这一次的专访，很明白的告诉美国，还有告诉全世界台积电的立场是什么。但是只是说现在接下来就是看雷蒙多怎么想啊，他如果还是要你交的话，你还是只能够乖乖的把资料给交出来。这一期财讯的报道是拜登上来，其实不是拜登，从川普开始，我就要由美国制造，而这个美国制造影响到了台湾，台湾。去年一年，我们投资了美国42亿，将近就1000亿的台币，就代表这个供应链已经真的慢慢从中国转到美国去了吗？是，川普跟拜登一个美国制造政策率先响应的，竟然是台湾厂商、而且呢，以前这其实是一个很大的转变，尤其是以前台湾会到美国投资，通常是以传统产业为主，像台塑集团最早在1990年去，2000年之后呢，像是远东纺织，还有一些大成钢铁之类的也都过去了，然后甚至连一些轮胎厂商现在也陆续2000年之后陆续过去，但是你刚提到的美国制造这一次。竟
竟然连电子产业都过去。以去年来讲，42亿里面投资啊，美国最高83%占比的，竟然就是电子厂。那我们知道，我们台湾之前到中国投资的时候，第一波抢滩的也是传统产业，到后来2000年之后，抢滩的就变成鸿海这一些电子产业。所以，当你的传统产业上去了，连最后一个拼图里面的电子产业都布局了，就代表台湾的这个供应链真的已经转向。有一种台湾去投资美国是全面性的，等于是全面性的，尤其是在台积电已经宣布说他们要率先去亚利桑那州投资之后，夯不啷当上下游所带上去的投资高达大概有10件，目前已经公布的包括长春。这些它非常重要的一个供应商之一，然后呢，还有像鸿海，还有像金宝这个部分，其实金宝之前就已经有在美国投资，但它现在所宣布的是要加码在那部分，尤其是连印第安纳州这个部分都可能要加码。那另外，其实，在之前呢，像核大，像那一些上银这个部分，也都是原本有投资，但投资金额都不高，但现在连汽车，因为看好未来电动车在美国发展的市场潜力，所以现在他们汽车业也过去了，也都过去了，而且呢，他们甚至说我们跟特斯拉是一个合作伙伴关系，所以想以合作说啊，我们是因为客户要求，所以我们必须加码在德州的布局，所以你就会发现说，以前的状况是各个厂商自己去寻找投资机会，但这一次不一样，这一次很大的原因就是响应这个美国政府的美国制造政策，他们丢出了1.2兆美金的一个一个基础的一个市场大饼，再加上他们在投资方面有非常多的那个税负上给你的优惠跟减免，所以他们认为在这个机会你必须要先卡到那个市场，你卡到市场之后你才能进一步的去抢食这个美国市场的大饼，这就是一个非常不一样的氛围。反正我们知道很多事情就叫 I'm like taking。现在虽然大家都有投资，在中国大陆造成了一些损失，缺电、缺煤、缺油，结果很多生产没有办法顺利。可是没有关系，对。所以以台塑为例，在中国我没有办法生产的，或者是我的损失，居然一个美国全部 cover 回来了。是，你知道今年南亚的一个获利，在今年尤其是第二季、第三季的时候，甚至是逐月创新高。逐月创新高。对，那为什么？主要就是南亚美国厂贡献非常大的一个获利贡献度啊。那这个南亚美国厂其实也是生产这一些塑胶纺织原料的上游，像 EG 啊这些。但是你知道它卡到一个非常好时机点，就是今年因为那个德州那部分大风。风雪吗？当其他厂在恢复的时间要很久情况之下，它可以迅速恢复供应，然后在那时候整个亚洲跟美国这部分的原料都稀缺情况之下，它可以如期生产，它可以一样把这个货出去，所以它赚到那个时机非常重要的。然后现在为什么现在持续以台塑集团来讲，他们在加码在美国投资，他们看到了什么最重要一件事情，他看到能源的稳定以及便宜的能源这件事情，能源稳定，这个是目前为止在在那个宁波厂区所没有办法所弥补的，因为我们知道现在中国缺电问题非常严重，虽然宁波厂区并没有被这一次限电到，但他们认为如果未来3到5年中国都是呈现于你买煤炭买不到，你3不50都说缺电的状况之下，这对尤其是这种24小时的一贯化生产工厂，你不能随便停下来，你一停下来它跟晶片厂一样，一停下来都是重大的损失。在这种情况之下，很早以前台塑集团就在美国那边投资布局，但是他们后来发现说美国有一个非常大的优点，就是它市场非常庞大，而且人均消费非常高，所以他们后来在那个这几年之后陆续加码，他们整个德州园区部分的投资已经增加到没有办法增加，他们再把触角拉到路易斯安那州，他甚至一口气说要在路易斯安那州投资100亿美金，这100亿美金可是比当时鸿海讲的还要多，但鸿海后来破局没有做，但台塑集团目前为止那个路易斯安那州的东西，因为最近那个钢铁价格的飙涨，对他们投资有产生一些相当性的负担，所以他们可能有 pending 往后挪。不过光从你看到说石化厂已经过去了，汽车相关的零组件厂商已经过去了，拜登的美国制造的政策已经影响了全球供应链的一个重组，现在很多的台商已经放胆
往美国去投资。去年我们刚刚讲到，已经投资42亿美元，将近接近上千亿的台币。而美国的商务部长雷蒙多手上竟然有一个台湾投资设厂的名册，在过去的半年左右，他不断的跟台湾的厂商在视讯，不断的跟台湾的厂商沟通，不断的希望台湾的厂商能够到了美国去。那大家以为说，哎，那就是台积电嘛，就是台积电相关的供应商。不，我们看到了财讯的报道才知道说，哦，原来台湾去美国设厂包山包海，从传统产业到电子产业，从我们看到了汽车产业到电子零组件，几乎是无所不包。好，如果台湾现在大胆的东进，真的进到了美国，而对台湾的产业、对世界的供应链会产生多大的变化呢？好，在这段里面，资深媒体人黄远汉也加入我们讨论。伟汉你好，好，杰哥好，观众朋友大家好。好，刚刚讲到的财讯双周刊就讲到了，拜登的美国制造政策真的已经影响的全球供应链的重组了吗？没错，实际上过去30年的时间，台商大举的这个西进，反正台商到中国大陆前前后后统计数字至少投资了5000亿美金以上，这个让整个中国大陆台湾投资中国5000亿美金，对，让中国大陆从一个这个过去可能经济发展没那么好，一要成为这个世界工厂，台湾是扮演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因为台湾带去了技术，带去了跟美国的这个连结，现在这个西进呢要转弯了。要转成什么？大举的东征。我这边跟大家预估一下，现在的一段时间里，台湾上市上柜公司大概有60%的有在中国大陆投资。60%？对，这个趋势在未来10年之内会转变成什么？60%，它会到美国去投资。所以这是一个完全不一样的时代，开始正式的展开的时间了。一个新时代的转变。对，从西进变东征了。对，那为什么会有这些所谓的东征的这个力量？主要是因为第一个，中国自己在砸自己的脚，缺电缺煤，未来可能会缺工，所以很多人不想在中国大陆投资。再说美国开始强力的吸星大法，第一个拜登通过什么基础建设的这个法案，要投资这个很多美金，然后另外一个他还通过什么要用美国货啊，对不对？然后还有什么半导体补助，一大堆补助出来之后，戴奇又跟你说，哎，我准备再跟你磕关税，所以现在这些压力会逼着厂商自己来。另外一个，美国商务部部长他居然掌握了一个叫台湾厂商的投资名单啊！怎样？台湾厂商最近一段时间不断的call啊，你有没有意愿？你有没有意愿？你有没有意愿来到美国投资啊？所以美国现在是从上到下无所不用其极的把台湾吸到美国去投资。而且我们看到台商加码北美，我们讲去年42亿的美金，上千亿的台币。是，当然讲电子零组件是关键。哎，我们的金融保险也去了，批发零售也去了，对，基本金属也去了，是这些。金属制造业都去了，对，没错。我们看，事实上是这个表里面来说的话，你看台湾厂商的话，你看台积电这些跟这个整个电子业比较相关的，但是你看到连建大轮胎也去了，核大这些都是算是比较，还有甚至连医药公司都去了，所以这投资呢现在开始包山包海，他们去追逐一个什么美国梦？为什么要这样子？宝姐，我刚才不是讲到吗？这个所谓美国的商务部部长啊，雷蒙多，他有个神秘的这个名单嘛？为什么他有这个名单？如果我跟大家回想一下。大家记不记得过去2-3年的时间呢？丽英姐她在干什么啊？对啊，丽英姐她到处跑来跑去，她当时就是在台湾跑所有的公司，她跑了非常多。你看到处去剪彩，没错，她其实是去干什么？她是去收集名单，去要调查你的意愿。哎，所以你当时呢，南科如果有公司开厂，她一定在那边。是。中部的科学园区有，他一定在那个地方。他到处跑来跑去。当然是他收集的，交给雷蒙多嘛，不然他哪来的这个资料？好，过去几段时间里面来说啊，他们有一个这个，他们开始跟台商在视讯，包括说什么跟我们的核大在视讯啊，包括跟建大在视讯啊，甚至连茂联公司都在视讯。很多公司，反正他只要掌握到你有可能愿意来的，他都跟你视讯。视讯是不断的讲，不断的讲这样的。你看他都掌握跟台商视讯之外，甚至拜登在白宫设立一个叫做制造长，制造长他其实的名字叫做什么？制造暨工业创新新政策办公室，也就是说他是统合的。用这样的方式呢，希望把这个供应链从中国把它拔出到美国来的一个状况。所以你看，美国现在是用这样的方式在不断的这样做。所以你看，我们这个核大的沈国荣啦、啊，这个杨英明啊，甚至是梁华哲，他们已经都被询问过，你要不要到美国去投资？那他们也都决定要到美国去投资了。一开始我本来以为说，美国只有对我们的半导体有兴趣，对我们的台积电有兴趣，对我们台积电相关的供应厂商有兴趣。是，可是没有想到，你现在讲到的核大、建大。茂联，对，
这个都是汽车产业。对，而且他们是有 package， 他会怎么做呢？第一个，他由这个雷蒙多跟你谈的时候，好，你要去投资，对不对？你确定你要来的时候呢？好，他会把它 pass 到州政府去，州政府会跟你谈。像有一家上银公司，他在芝加哥投资，他就会把它 pass 上银也去了，他就会把它 pass 到伊利诺州。他是看你不同州，譬如说这个我们台积电要去德州，他就把你 pass 到德州去。德州的这个州政府还会再跟你谈，你要怎么样帮忙？所以很多人都说什么，这过去他们就感受到在中国大陆有这样的感受，他们去中国大陆的时候，从中央到地方这样竭诚的欢迎你，你要什么问题我帮你解决。但是现在换成是美国啊，美国从中央一直到地方全部都给你非常好的这个优惠措施啊。你说以前去美国要来就来，要走就走，没人理你。对，现在是有一个贸易办公商务部长直接跟你视讯，视讯完了以后他会交代这些州的州政府，对，再继续跟你协商。所以他等于是用了非常积极的这个方式。所以你知道很多厂商都在说，他们都觉得在台湾搞不好大家还没有那么重视我，他怎么到那个地方被那么重视？好，那像我们的这个经济部的这个相关官员就说，其实到美国投资要从供应链重组的角度，不能从 cost down， 因为他们过去最中国大陆就是 cost down， 所以他现在是怎样？因为美国的客户愿意给你提高报价2-3成，也就是说他希望说你不要在中国制造就好，所以他给你的保证的获利会比较好，所以现在厂商才会非常前仆后继的到那边去投资嘛。所以你说你从中国到了美国，感觉到你的成本会增加，可是他的客户愿意提高2-3成。对，譬如说这几年呢，伺服器已经几乎都在台湾做，为什么？因为他愿意给广达、给英业达比较好的这个价格，让你移出中国。好，那除了移到中国之外，移到台湾是第一步之外，他也希望你移到美国。对，那为什么要移到美国？主要原因是因为现在美国的自动化程度越来越高，自动化程度越来越高之后，他整个人力就减少非常多。譬如说金宝他到加州的圣地亚哥去设立，他主要是做什么？主要是做一些所谓的家电设备的。他就说了，因为他们需要，以过去他们需要非常多的搬运工人，但是他说现在美国客户的工厂都用所谓的电子搬运，那我们现在也把它自动化可以节省20-30%的人力。好，那除了这个之外，因为他的这个工程师在各州，所以他用所谓的远端，现在不是有很多远端监控这样的状况，所以用这些在大数据的分析，所以金宝工厂的话，等于是把这个工厂在那个地方把它云端化，然后把它人力减少，然后同时用大数据的分析，当然产能来说的话，也可以维持相对应的这个数字。所以你说我在基础投资上面，我会比过去来的高，因为我要自动化设备，我中间很多的输送带，对，可是我只要进到自动化，我反而成本就降低了。所以也是因为这种所谓供应链变短的这个状况之下，让台湾厂商也被迫必须要去美国投资。好，那刚刚讲到的，现在苹果、辉达都是台湾非常重要的这些供应链，对，我们未来的厂商，对，所以现在大家逐水草而居。没错，事实上过去大家去中国大陆投资的时候，可能都是着重在什么劳力密集啊，或者资本密集，去享用他们的非常丰厚的所谓的劳工的这个资源。可是未来你要去美国不一样，你享受的是什么高毛利的技术产。为什么要高毛利技术产？你看这个鸿康公司是什么？它是全球半导体检测龙头的这个公司，也就是说它是检测业务。那它现在跟着台积电去半导体检测是什么东西？也就是说它你这个半导体做出来之后，我要检测说，假设你这个晶片呢，到底是良率怎么样的一个状况，或者说你机台目前到底是合格的这个状态，这就是检测相关的这个设备。那它为什么要到美国去呢？第一个，台积电去了，那台积电你去了之后呢，我就跟你去。另外一个就是说什么？因为它的客户，包括说像苹果啦、辉达、超微啦、这赛灵思，都全部都是美国的客户。对，那他们公司都在矽谷嘛。那与其这样，我就跟着台湾去，跟着台积电去。未来台积电在这个地方要设厂，说我在这个地方，同时我贴近这个客户，所以他去投资。他说，其实他们过去也有在中国大陆投资，但在中国大陆投资的时候，因为第一个，中国大陆的技术就是现在了不起，16纳米的这个技术嘛，那所以他们的产品价格都比较低，那毛利也比较低，所以他投资的金额就比较低，因为我只要试用16纳米或者28纳米的设备，所以投资金额比较低。但是未来去美国不一样哦，他们美国这些客户全部都用10纳米以下的时候，我要用非常好的设备投资，所以这个投资金额会非常非常高。他说，美国投资的这个实验室一投资就是2000万美金。它比日本还有在中国大陆投资都要多出一倍左右，所以你弟说，今天他到了美国的投资的规格，对，跟他在台湾的规格是一样的。对，也就是说，他必须这跟过去在中国大陆投资规格也是不一样，就是说会拉得更高。所以你看，他去那边投资之后，你看他未来的毛利就会拉高。那你要说，投资那么多会不会有钱？当然会有钱，因为这些客户的这个产品报价
都是比较高的，相对比较高的。对，那除了这个之外，另外就是上瘾。上瘾，我刚才讲到说他在芝加哥，他为什么到芝加哥去呢？因为第一个，他现在这个他包括说很多这个他的客户，什么台积电啊，还有应材啦、艾斯摩还有科雷的这些公司。他到芝加哥去的时候，因为他是一个非常好的物流公司。我目前呢，我目前在美国的所有的客户来说啊，从芝加哥发送出去，那发送出去，譬如说你要到加州去什么，我透过这个芝加哥的方式，对，在那边建立工厂之后，库存的时间可以弄到最低。我只要假设加州的这个工厂要我出这个机台的时候，我马上做之后，然后就送到那边去，也就是用这样来缩短它库存。所以芝加哥是美国交通的中心点，不管海路，不管空运，不管陆路。它都是最快的集散地，所以它到那边去来说的话，可以缩短整个库存的积压的这个时间。所以呢，其实台商真的是前仆后继。除了这个之外，你看连鸿海也去了嘛。鸿海最近他不是买了一个叫 Lostom 的这个 Motor 的公司吗？他这是做什么？做皮卡车。他买了他的工厂，用2.3亿美金买了这个工厂。那为什么要买这个工厂呢？要买皮卡车干什么？对，因为他这个工厂未来的准备要开始什么介入什么 Apple Car，Apple Car 可能要做了，我要投入 Apple Car。甚至拜登不是要开始说，我要开始投资美国的电动车啊，美国的这个电动巴士，未来可能可以转型做成这个样子。因为鸿海在10月18号，他也要发表他自己的 MIH 的这个车子嘛，自己的电动车嘛，未来如果我真的要进军美国的时候，这个工厂传遍遍嘛，这工厂已经是现成的工厂了，所以鸿海是完真的。对，因为这个工厂已经现成，他已经通过认证，所以我要生产包括电动车，那 GM 通用也认证过，所以我要生产电动车很方便很快。那除了这个之外，他还入股那家公司，所以他现在准备到俄亥俄州。那为什么在俄亥俄州？俄亥俄州就是美国东部一个非常重要的州，它上面就是密西根，所以也就是因为这样的关系，他到那边去玩真的，甚至他还这个，他去墨西哥设厂。墨西哥设什么云端伺服器？他除了在台湾高雄设这个云端伺服器的厂之后，他也跑到墨西哥去。所以现在其实很多厂商，鸿海不是只有在中国，不是他竟然在美国的这个范围也越来越大了。好，那除了这个电动车之外，你看我们和硕他准备到哪里？去美国抢攻这个电动车，他要做这个所谓车控中心的这些 CPU。另外一个台达电也准备要去，台达电主要是要电动装。那除了这个之外，今天有一个非常有意思的消息哦，那微软他跟我们台湾一家公司合作，叫做飞鸿公司，他要做什么充电桩的应用？也就是说，我们台湾有很多这个相关的这个技术，他准备把它引到美国去，因为我们知道拜登准备在美国大建设个充电桩嘛，连微软都他要介入，微软都要介入这个电动桩这个市场。另外一个包括说什么？现在我刚才不是讲了，州政府都很愿意帮你做事嘛。我们讲一个例子，像三星，所以不是台湾去。当然，韩国也去了。三星不是才刚拍定，就说，我准备要去那边投资吗？就拿他这个投资金额来说，非常非常高。就拿他们怎么做了？他们就说，你只要给我们保证说，你要提供1800个工作机会，然后我会怎么样呢？你这个房地产税呢，我会提供给你92.5%的这个补助金，为期10年。另外一个，接下来的这个时间调整成90%、85%，都一直给你所谓的相关的减免的措施。另外一个，你新盖厂房的话，有10年92.5%的减税的这个优惠，还有怎么退你所谓开发审查的费用。所以等于地方政府也是花钱砸大钱，又为了留住你。我只要就业率提高。所以这个状况来说，过去美国从来没看过。那也因为这个拜登或者从川普到现在为止来说，他们一连串的这个州政府都非常积极的拉拢，所以才有台商啊或者外国厂商，现在未来可能真的会考虑把美国变成是一个重要的投资基地。好，慧晨，是刚才翟俊就讲了，拜登的美国制造迎来了全球供应链重组，还讲他的商务部长雷蒙德有一个台湾投资社长名册，过去两三个月，不断的跟台湾商视讯说，来吧来吧，跟我讲这超多啊，不给归台湾弹丸之地，人家会看上眼吗？台商有这么重要吗？台商非常重要，而且台湾的那个整个财团的发展，或是台湾的一个民间企业发展史，跟美国的资金大有关系。台湾第一个响应所谓的美国制造是谁？是台塑集团王永庆，他在他3坪不到高雄的最第一个工厂小工厂的时候，他的墙壁上贴着一个世界地图，那个世界地图据说是一个美国人送给他的。他看着墙上的世界地图，当时就不断的跟这些老臣说：“有一天我要去美国，有一天我要去美国看卖。”所以你就1957年，对，那个时候他才刚刚发达，才开始在高雄立足，开始做 PVC， 开始有台塑，他的办公室就有一个世界地图，
就讲我要去美国，我要去美国看卖了。而且当时他办公室里面总共才他的那个就是他的主管办公室里面总共才三个人，他跟他弟弟王永在，还有另外一个老臣王金柱，就三个人，一直要去美国，你知无？所以他的那种非常有 keep。结果后来大家很多人，后来当然大家有耳熟能详嘛，在台湾的事业发展很好。其实一般正常人会觉得说啊，你台湾可以输要叫后得后啊，没有，他从来不以在台湾这个为一个目的，他认为一个真正成功的企业家，他认为像国外人家什么洛克菲勒，人家其他的人都可以到全世界可以到处，为什么连台湾人袂使？所以他那时候就立志，他一定要走遍全世界，去把他的工厂盖到全世界。不等于说台湾就一个弹丸之地，这么小的地方，你要去征服全世界？对，而且你要知道，在那时候民国六十几年、七十几年的时候，因为那个乙烯这个是被管制的，等于都是只有中油能生产。那后来台塑集团的那个 PVC 需求很大，它需要那个乙烯相关原料。后来跟中油就有点晚娘脸孔，就说啊，我就配给你多少，但我扶植我自己的辅具，我扶植我自己的其他厂商。台塑王永庆就很不爽，他就觉得说。哇，我有本事，我可以往上做啊！为什么你政府不让我往上做？后来政府你也知道，因为政府怎么可以？尤其是当时蒋经国那个当时在管理，他认为你民间企业不可以发展到比国家的企业还大，所以他有点节制私人资本，所以他不让他去做往上游做到乙烯。王永庆一生气说：“我把他给美国整。”第一，在那时候才1978年，他趁美国当时景气不好的时候，他就真的拍板就到纽约去了，他就真的去美国了，他就真的去美国。哦、台湾不让他做，他就去美国了，他就去美国。所以大家可能不知道，最开始呢，台塑集团开始发展做乙烯，其实是在美国做的。那为什么在美国做？因为美国其实有产石油，有产天然气，他们认为美国的环境是非常适合去做这个石化业，而且最重要一件事情是，他认为美国的制度是个民主国家，这种制度你只管收在。岛主立刻永久，你才会安心啊！你不会说好像公谋就谋啊，公谋就谋。所以他那时候就在美国投资，而且呢，其实他第一个工厂，这要帮他讲一下。第一个工厂其实他是钦点他的儿子王文洋来盖的，所以后来王文洋就真的也在美国了，盖了就开始的工厂，但是发生了很多事情，后来几度转手。但是你就知道，在1978年的开始，他就已经到美国投资，他整个一个垂直整合的一个石化厂，上下游垂直整合石化厂，其实。在大概89年的时候完工落成，到了1990年，六轻这边才同意他去做。现在对台塑来讲，他投资这个美国更大胆了，更大胆了。那其实大家都在讲说啊，什么东西进不成，现在东进，对不对？但是对台塑集团，这是二次东进。第一次东进，我刚刚已经提到了，就是在1970几年的时候，那时候其实已经盖了。他们这上一次东进的时候，全部都是盖在德州这个地方，而且其实规模也非常庞大。他现在的二次东进其实是锁定路易斯安那州，现在整个光是路易斯安那州规划金额大概有100亿美金，那。他们之前在那个德州这个部分呢，前前后后加起来投资金额应该有100亿美金。光从一件事情，你就可以知道他们在掌握全世界布局投资这个脉动有多么的快哦。光是你知道他们在南亚美国厂，南亚在那边有设依据，南亚就是做纺织这一块的，他们就是有预定到，就是说，哎，未来几年美国这个部分聚酯纤维的需求会越来越好，以及是这个美国当地的他们下游也有，还有附近那个纺墨西哥那边有一些纺织厂也落成，所以他们认为这个材料这个原料在那边当地需求会好，所以他们就大概又加码投资了10亿美金，结果后来也在这两年。完工投产，投产之外之后，适逢景气大好，光是今年他们因为之前我们提到了，就是上半年的时候，德州奥斯汀那一边的大风雪事件，导致整个说化纤原料大涨，光这一波带动他们的营收获利，南亚这个部分就是屡创新高，所以光是台塑集团的全世界投资布局，你就知道说，其实台湾的企业家。不仅努力，而且有气魄，这也是为什么可以从立足台湾，放眼全世界的主要原因。好，董事长，刚才讲到的台商如水草而居，之前是在美国要求下，我大举的西进，作为美国的供应链，现在转出来了吗？现在真的产业链进行一个巨大的重组，我们要去美国了。对，我先呼应一下那个慧珍刚刚讲法，要讲两个老故事。第一个是最早的时候是邓小平讲的。邓小平当时改革开放讲一句话，他说：“中国大陆只要出现三个王永庆，我们的经济统统解决掉。”
当时评价的这个评价三个王永庆，三个王永庆。然后两千年的时候呢，有一次王董事长，王永庆董事长请我跟一个朋友到他家吃饭，他跟我讲去德州投资的什么情况，你知道吗？你讲哦，这美国人对咱台湾人往后你敢知？因为德州长请他吃饭，然后把州长的电话告诉他，跟他讲什么，你知道吧？你在看我被开罚单的时候，你直接打电话给我。你讲何不往后你敢知？开罚单可以找德州州长，那时候是去的时候，所以我讲的什么故事，你知道吧？就是在中国大陆也好，在美国的州长也好，都重视台湾人去大美国投资这件事情。相较于我们台湾的县市首长，平常心讲，美国跟美国人的服务比较好。那就是这个东西呢，到现在为止，就是说我们现在中美整个供应链开始分成就是两个不同的世界了嘛，就是说他所谓的。不管什么，就是红色供应链跟蓝色供应链分开的嘛。那分开的时候，那蓝色供应链要起来的可能性呢、啊？我们得知道嘛。未来台全世界主要的产品跟产品是什么东西？就是进入所谓的自动化跟电动车的市场嘛。对，电动车市场一年来讲，然后就7兆美金呢、啊。这7兆美金的市场，你知道台湾现在一年的 GDP 多少吗？多少？台湾现在才5-6千亿美金而已嘛。我们大概5-6千。大概差不多5-6千亿，详细金额我忘记了哈。但你想想，如果我们可以投入一个美国一个电动车或其他相关市场，有一个7兆美金可以分，你给他们卡捷就无啊嘛。所以台湾人一定会去，但是去的时候很艰辛，因为美国有非常多的唧唧歪歪的事情。哦，我讲美国的问题很麻烦，因为美国有太多法律的困扰，然后太多无形你这个所谓的无形隐形的成本，所以台湾人刚去的时候可能很高兴。因为不要忘记哦，台塑在美国的环保的罚款啊，也是开着他们公司最高的罚款啊，是啊，对不对？你记不记得？我详细金额，惠珍一定记得那个金额，我忘记多少钱了。所以我的意思是说，可是整个系统化而言的话，如果我们真的可以在美国落地的话，那这个时候就对中国的这个未来下一阶段的所谓他们产品之后经济。的发展的打击就会非常的大，但是我们现在也没有选择，我们现在也没有选择，没有选择，因为只能去美国了。一个是美国人给你揪，啊，中国人给你爬，你不要那闯，对不对？你看得很简单，那美国人现在可是美国人阿爸，他的部长就可以叫你把你的商业机密交给他，我们好像是他51周，哎，你跟他关系细啊，他不是对台湾这样子，他对全世界都这个德性，啊，您做嘛是老大，就是这样跟你搞。但是我们没有地方可去。徐良心讲，未来的世界就是刚讲的，就是一个东方世界跟西方世界。西方世界，尤其未来5年内，如果美国通过了这个3.5兆美金的整个投资计划案的话，台湾人怎么可能不去？对，大陆人都要去了，台湾人去，我们要跟他们去拼呐、啊，知道吧？但是他们现在要我们的东西是要我们的电子业啦。那我们是不是只能做电子业，只能做电动车？应该还不止嘛。对。所以由这个来动火车头来带动的话，台商如果可是台商有一个问题哦，这是有一个高科技的同，就是高科技的同学告诉我，怎么样？一旦去了美国之后就回不来了。哦，是吗？当然了、啊，你现在问题很简单，如果他现在台积电在美国设了一个厂，对，他的厂会扩大、啊。你说现在所谓的 PVC， 你的台塑在美国 PVC 厂全世界第一大嘛？它是全世界第一大，当然是 PVC 全世界第一大。但那它会回来吗？不会回来了。你说只要到美国就变全世界第一大的了？当然你那个地方条件，它因为那个原料成本各种条件都不一样。那美国的条件当然是美国本身就非常好的条件。所以我们现在如果说高科技或下一个世代的产业去美国的情况之下，要再回来的可能性也不是很大了。